嗨，大家好，那现在呢，我要来为大家说明还有示范目前还蛮夯的一个文字编辑器，叫 Visual Studio Code。 好，然后网络上蛮常简称为 VS Code 的。好，那所以我也用 VS Code 来说明咯。好，首先 VS Code 它是由微软开发，然后它支援多种平台，最重要的是它是一个开源的文字编辑器。所以如果你想要看 VS Code 它是怎么做的，或者是你想要贡献程式码回去的话呢，上面去查看。好，接下来我要讲怎么安装跟执行。首先大家都要先到这个页面去下载自己适合的安装包，你打开就是像这样，有 Windows 然后 Linux 然后 MacOS。 好，那如果你是使用 LinuxDebian 无本土系列呢，就请下载点 DB 这个安装包，然后下这三个指令就安装完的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的话呢，就可以到官方的说明页面去查看。好，那接下来执行要怎么执行？我们可以使用终端机，或者是直接在应用程式列表搜寻 code， 然后把它打开。那我所谓的应用程式列表就是这一颗。你就看到 icon， 然后点下去就打开了。好，再来是终端机。终端机我们下 code 令就打开了。好，那如果我要打开指定档案，就是 code 再加一个档名，那就帮我打开刚刚的 test.c， 那这一行就是打开指定资料夹，那它就会帮我打开整个资料夹，包含它底下所有的档案，它就会显示在这边。好，那接下来 Windows 的话呢，你就是下载它的安装精灵，然后等它跑完就好了。那执行的话就是点这个 icon 就打开。接下来的界面说明呢，我会讲一下 VS Code 它大概的界面分配。首先它有一个最左边的选单，然后它有五个 icon， 接着 B 侧栏呢就是会显示看你是点哪一个 icon， 它就会显示对应的资讯在这里。这个 C 编辑区是大家所熟悉的，就是撰写 code 的地方。然后再来一个比较特殊的是它有面板，那这个面板它会显示各种输出，你可以看到哇塞，它把终端机给整合进来了，而且可以说是原封不动，就包含我的颜色怎么设定它都搬进来。那包含它有 debugger 跟 git 的功能，它的相关输出也都会在这边。那一就是状态列。好，再来讲一下选单的五个 icon， 我就直接开给大家看。好，关于这个侧栏啊，如果你要打开，你要显示，你就点下这个 icon。那如果你要关闭也一样，就是点这个同一个 icon， 它就会不见。好，第一个档案总管就长这样。那它就是会显示，我刚刚就已经开启这个资料夹了嘛，所以它会帮我们显示下面所有的档案。那如果你想要关闭，那就到这个档案，然后关闭资料夹，关起来。那要开启资料夹或档案，也是这边有可以选择。好，那如果我要一个文件，我也可以直接点这个 icon。或者是新增资料夹，我可以点。好，再来是搜寻，第二个 icon 这个放大镜，它就是搜寻的功能。那在这边搜寻，它是搜寻整个目录底下的所有档案。啊，一样可以使用 regular expression。好，那也可以取代。这个点点点就是你可以选择以下这个搜寻指令要包含哪些档案，或者是我不要搜寻哪些档案，都可以在这边做设定。好，那如果是要搜寻我现在这个档案，
底下的什么关键字，那就直接在编辑区按下 Ctrl F， 然后下你要搜寻字，它就会把你 highlight 起来。好，接下来我要讲的是第三个 icon， 也就是 Git 的功能。那它这里很方便的是可以做到 Git add、commit、push， 然后 pull 等等都可以直接做。那 commit 讯息大家这边很方便吧。再来第四个就是 debugger 的功能，这边的设定也还蛮特殊的，那我在稍后的影片会提到。那第五个呢是扩充功能，就是 VS Code 它有许多的扩充套件可以让使用者自己选择安装。那这些扩充套件呢，就是可以在它所谓的 Marketplace 搜寻，然后安装，然后直接套用，很快。好，那我们这一小段的 VS Code 的简介就先到这里咯，拜拜。